仙女羽球赛与竹山高中热烈登场。虽然今年受疫情影响，赛事推迟至十二月才做办理，但参与情况依旧是相当踊跃。县内许多羽球好手都齐聚竹山高中来角逐佳绩。这一次南投县全县运动会，羽球竞赛总共有四天，那分为社会组、国中组、高中组、国小组，还有公务人员跟教职人员组。那总共参赛人数预计在500人至600人。那这一次的赛事因为疫情的关系，那延至十二月举办。那现在疫情已经稍微有一点趋缓，所以参赛的人数也是有比去年还要更增加，所以也是仰赖县府在羽球三级制的推广，在高中、国中跟国小的参赛队伍都有比以往在更增加。透过县运羽球赛，也让这些喜爱羽球运动的好手们有个切磋交流的平台。除了希望能够夺得佳绩，更希望从中学习，让自身球技有所增长。我希望是能得第一名啊，然后希望可以学到很多东西。这手拉掉蛮稳的，然后学到就是。比赛失误多的时候不可以太紧张，要稳住。在比赛的过程中可以学到一些不一样的球路，或是尝试变化自己的出球这样。比赛的话会是抱持着就是放轻松啊，不要紧张，才能发挥最好的表现，得到好成绩这样。仙运参梦儿除了期待透过赛事带动运动风气外，更希望这些羽球好手们之后能有更好的成绩表现。我们也希望说能够透过这次仙运运动会能够带动我们全县民的一些运动的风气，那运动也能够让我们的身强体健。那每一年我们都看到我们南投县的羽球的成绩都非常的卓越，那我们也希望说透过这些这么多用心的教练的培育啊，能够让我们南投县的喜欢羽球的学生们能够在国际上获得更好的成绩。议长何胜峰肯定赛事规划的用心带动了地方运动风气，也期待透过赛事推动下，让县内羽球运动发展更为兴盛。记者卢玉凯竹山采访报道。